有信号。你命大啊，兄弟啊，这个危险啊，只能要等消防来了。我打消防打不通啊，没信号都没信号啊。你把后面的车子稳住啊，不要过来哦。啊，唔係有部噶，唔係。那有个小车，那边有2个小车啊。不要往那边走了，往那边走，这边就直接开。